等最恐怖了，15个好了，赶快爆了！等一下，吓死我了！每一个镜头其实有很多爆破，我要很清楚，这个有一个很大爆破在这里，人安全的地方在哪里？或许如果做到不害怕，就是跑快点。我要他站在这个很大的房子之前。对于我来说，我有时候还要去做一个表率作用，因为你是男主角，你就一定要比别人站到更前面。明天就是一个镜头过，就是重点，明天就是砰，后面爆。说实话，当时真的是吓到我了，我是真没想到声音会那么大，火会那么大，所以我完全都是自然反应。然后最关键的呢是爆完之后，我一回头，嘣，又一声，完全事先没有人告诉我说还有，就等于是他们故意的让我自然反应。然后我就说走了，小明，但是小明还是很顶住，然后就直接头发，他的假发也已经开始有一点点开始烧。导演第一个冲进去救火，在现场指挥救火。繼續走車軌。救火过程我没看到，我只看到他衣服上有个洞，烧了一个洞，听说是救火留下的。我的身的衣服好像要着火。觉得一个导演能够带着那么多人，然后那么多人能为他拼命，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。他就等于说军队里面的将军，他就带着千军万马去打仗，然后他很严格，但严格原因是什么？是为了保命，为了你好，他是不会牺牲任何一个人的。我要过得自己啊，不好就是我不好，很简单，就是怕这个导演怎么不会拍电影。真的是要杀地。就是头一个礼拜来看到刘伟强，你是很害怕，然后就盯着，假装不害怕。我咁大力，我唔係開咁大力嘅。揸重者。跟年轻人一样，喜欢比较热血的东西。走，這邊走，坐上面。它兼具了这个疯狂与冷静，所以它很像天狼。他都把很多不可能的事情变成可能，或把很多在我们想起来很难的事情、复杂的事情变得很简单。那我回头去真实去看的时候，我们的一切的努力都值了。